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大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大二大三大四大五六七八。好，今天我们带来的这个舞蹈是韩国现在选秀 Boys Plan 的这个主题曲《黑暗》啊。咱们一开始先跪在地上啊，单膝跪地，然后手呢在这双拳交叉。它前面有一个近的音效，一个大概四拍五六七八的时候，然后自己听一下，就在第一个变音的时候，双手45度放下啊，之后两个手往上慢慢抬，左手握右手手腕啊，这么着攥拳，这样还给我好好的伸展啊，因为咱们后边要转啊，这块可能做错了，这块直接攥拳就可以了，这块转过来两拍，从手心朝前，然后变成手背朝前，两拍五六七八的时候，给身体拉起来，踏七八，然后注意，要喊拍的时候有一个半拍大，很明显，它这个就是不是在整拍，不是一的时候才震，它是半拍的时候震一下。这个震完之后，左手去插右手的这个肘部这个位置，这样右手在下，左手在上，哎，转一圈，然后跟芭蕾舞一样啊，这样右手在头上，左手平出，这么着转一下，震完了八蛋，一二三四。同时你的左腿往外转画一个弧度啊，我们起来八蛋，一二三四，四的时候什么待好，然后五六七八的时候手不动的身体去转，同时手呢张开，哎，稍微往下走一点，稍微的美一下，美一点啊，怎么着，左手可以放下，后怎么着，慢慢的把你的手很优美的去转这半圈，单人去转五六七啊，注意转三拍，在八的时候两只腿快速开力，同时手往下这么一转，右手直接往下转，左手提起来，啪扶在你的裆部，这是八动，然后一停，明白这意思，就到这儿，五六七转过来八一，就八动一就停在这儿。二的时候，咱们开始转胸了，双手自然的放在两边啊，可以保持点劲儿。胸痛痛，这么转啊，这个这叫这么着平着，这么着往从右边往前往左这么转啊，这么转过来。但是二的时候，二四六八重拍的时候是往外使劲儿，这不是一停在这儿，二三四五六七。八，那八完了之后，那后半截就不要转回来了啊，直接咱们改动作。八，快速的两个脚，右脚先动，左脚再动，这么着拧过来，身体往左转，同时手跟敲门一样，从你的眼睛的高度慢慢往下敲四下，四大二大，这块要很快啊。六七八，这八大拍之后，两个脚就开始动了，然后踩在这儿的时候就是下一拍的一了，四大二大。然后腿做两个拍，三大，这个吸的时候腹肌要很使劲啊，别光轻轻掉下来，痛踏要有感觉是剁的，动动动动，三大，四大的时候摸胸口，身体往使劲往左边转，然后半拍的时候扣回来，五的时候双手交叉，右手在上，这就是一拍一动了，六的时候双脚开力，七八两个手打开。同时身体往右边微微倒，右腿微微往前一蹲，噔噔就行了。第一段就这么多内容啊，后边然后咱们这么着再接就行了。如果想往后学啊，可以扫描左下方的二维码，今天购买即可。